不让你买比亚迪，你非得买，我就说便宜没好货。这辆秦 PLUS 在开的过程中，档位经常掉档，熄火开不了。我们读了一下故障码，就是它这个电机控制器出了问题，报驱动过滤故障。车主到4S店维修，4S店要给他换个新的，得花4、5千。比亚迪就是买车便宜，修车贵。3店终身质保就是厂家玩的文字游戏，还好我们这里可以修，1、2千块钱就能修好。这个是电机控制器的低压控制板，这个是它的母线电容。我们的电池包的高压电是从这里输入，这是一个滤波磁环。拿掉控制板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主控芯片 DSP， 这块是它的开关电源电路。下边是我们的一个驱动电路，这个是变压器，这下面3个是 IGBT 模块。一般情况下报 IGBT 故障是我们这个模块可能有问题，我们待会儿拆下来测量一下。这3个跟这3个总共是6个驱动芯片，它们接收 DSP 发出的 PWM 驱动信号，来驱动这3个 IGBT 模块。这些 IGBT 的管压降都是正常的 0.33伏，反过来是无穷大。这个 IGBT 的这2个角不导通，这2个 IGBT 呢，这2角都是直通的。这个 IGBT 模块损坏了，想买比亚迪一定要多认识2个修新的原理，否则坏了维修坑惨你。